跑了还拍什么呀？跑吧，别累。这边是人家。小鹿就在这个里头呆呆的站着，等了我半分钟，在我喊你的这段时间，它就在这站着。和小鹿很小，到那里头去了。这片临着这个小路，中间这条路两侧全都是这个航道树，全是板栗树，上面你看全是毛毛球，长得全是毛毛球。不过它大部分品种都不咋地，都是那种小个的，长不大，不值得捡。天气刚才那么好，刚才开车过来的路上，现在的天气这边都是阴天了，都是乌云了。我是觉得那个云比较好啊，上面那个黑云呢漏了一个口，这边的云，然后左边阳光那么强，好晒啊。这个喳喳喳的是那个叫什么？山雀。什么鸭来着？寒鸦，它叫寒鸦，就是脑袋上就是有一撮毛，就是那个脖子那块的毛，是那种深灰色。不像乌鸦从头到尾都是黑的。我来录这个狗。那个乌鸦在那啊啊啊，然后它们是喳喳。哎，狗这下没跑过来。来了，等着，马上就来了。哎，有人骑自行车。一般它看到人从这边走，它就跑过来叫啊。这边也有一只。刚才把嗓子喊劈了是吗？主人把它给搂回去了。你看，你想，这天气好神奇啊！那一架飞机在那个缺口那儿飞了。都是小朋友，家里面有马呀，6匹马。也不可能一家有6匹马。我又没说一家人。上周我们就从这条路的那一头，这个护栏的那一头，走到这头了。这都是那个军事单位他们的范围。它中间还设了一道这个公共的道路，可以从底下穿过去。哇，还有马！这马多大哦！盛装舞步，就追前面的6匹马，一共8匹马，都是有钱人家的孩子啊，感觉都是那种初中生、高中生那样的，初中生吧。家里养马，从小培养不一样的兴趣爱好。我们就沿着这个防护网，这个防护网里面是一个军事单位。上一周天气非常好，我们在它的南边，今天是跑到它的这边是南，那边是北。今天是跑到另一边了。你看，还当熊，有一个象，有狗，有巡逻。然后这个是它的设了一条他们的那个道，在那个上面，下面一个涵洞，这个是社会道路，可以在这边进行徒步。
上面是他们单位的范围。这个左拐走出去不那个路口吗？路口那还放了一个炮弹，就立在路边当个模型的，我记得。待会走到那个大路上面能看到。对啊，就是经常有马在这条路上走。这个涵洞我们以前走过哦。上次不就走到这儿，然后我说太晒了，还是说什么来着，就走过去了。我说我们以前从这下面走过，多长哦！这边天都是，头顶上面都是那些很大的树，茂密的森林。现在就在森林的腹地。感觉里面有点凉啊，太阳底下晒的有点热，现在这边有点凉了。你瞧这个树多高哦，我天了，又粗又高，这个树好粗啊！这种参天的那个三毛榉，现在这都是绿色的，等到那个冬季，马上叶子全部都要落光。这边都是那个四季阔叶林，到最后都是要落下来的，光秃秃的。现在。南莲的春天4月份呗，开始抽芽，你瞧长得多茂盛。现在变色率还不是很高，